今天咱们来做奶油小泡芙，一口一个，每一口都有浓郁的奶香味儿，超级的过瘾和满足感。来吧，咱们先来制作面糊。45克的黄油中加入5克白糖、0.6 克盐、115克的清水，给它们煮至黄油化开、水烧开，再加入68克的低筋面粉，给它翻拌均匀，放入大碗中，放凉后，分次加入2个鸡蛋，每次加入都要搅拌均匀，再加入下一次，搅拌成这样光滑细腻，呈倒三角的状态。倒入装了8尺的裱花袋里，再挤入烤盘中，上面喷上一层水雾，放入提前预热的烤箱中下层，上下火190度烤14分钟，再转上下火180度烤16分钟。咱们再来打发淡奶油，100克的淡奶油中加入10克白糖，打成这样的硬性发泡。烤好的小泡芙底部给它搓个洞，挤入奶油，咱们的小泡芙就烤制完成啦。喜欢的赶快动手做起来吧。我是爱做美食的红姐，咱们下个视频见喽。